价值200分。哇，好多啊！这轮要挑战的是涛姐，她挑战什么任务？朗诵过程当中必须落泪。哎呦天哪，我压1亿。来跟我去那边刷卡，你先过来压一个亿。等会儿多少分钟？还是3秒啊？就那一段。这么专业的一个演员，如果做不到朗诵这个哭，那哎呦感觉成了也没啥意思。一定会成，这已经就是快过，是我去死吧。这意思、哎、先念流泪了再去。现在其余各位可以去苏先生那儿下注。我压200成。我也压成。我也压200成。我也压。我也压成。天哪，那我要不成，我不这丢脸死了。涛姐试试200分挑战，需要酝酿一下还是直接就可以来？无言独上西楼月。我起高了。 Rapper 啥意思？就说唱歌手。请回。没有一个人知道腾哥在说什么，没一个人质疑他，只有我问 Rapper 是来吧刘总。涛姐试一下。还真需要一个人来。我陪你吧，要不要我陪你？好。我都演出女儿出嫁那种。那我来。小刚来吧。这真的是女儿出嫁。无言独上西楼赢了。赢了。特写。那个手是不是给我分50？必须的。我再来一次。涛
姐，涛姐表示不服啊！加油啊！用不用我送你出去？屋檐东上西楼我。钢琴那哒哒哒哒，最后一下，厉害厉害。